各位主内的兄弟姊妹，当我们听到今天的福音，我们想一想，当时主耶稣显现给他们，不是第一次，而是他们在讲着厄玛乌两个门徒怎样主耶稣显现给他的事。而在这个时候，主耶稣再次显现给他们，他们的反应是怎样呢？他们怀疑，他们不信一样。主耶稣，你再看看，在这个情景之下，不单止一次，而且相信他显现给他们之后，他们看到，但是他们心还是有些放不低，是不是啊？我们看到你耶稣的心里面怎样难，耶稣知道他们还是害怕，他们信得还不是那么坚强，所以耶稣一句都没闹到他们，一个有少少不开心的话都没说，而是怕他们真的心中认为是见到鬼神，所以会安慰他们的心，来来来，摸一摸，鬼神没肉身啊，没骨头，这个就是我。我们在《欲望福音》第二十章第十九节的时候，在晚餐厅里面，耶稣还说你们用手来摸一摸，我就是我。多默是怀疑他，除非我亲手摸到，亲眼见到，我不信，我决不信，说到这么绝。但是耶稣都不复活的基督不放弃，就是单独在特别显现给他。嗱，你摸一下，唔好做一个无信嘅人。多默即刻跪低，向我主我的天主。耶稣复活嘅基督，比较最新嘅时候，你觉得我哋睇到嘅，佢比对门徒、对一切嘅人更加爱。在整个过程，你去留意耶稣没一句怨恨，没一句不开心的说话去指责他们，甚至说喂，那么你们有没什么吃的拿给我，鬼神不吃东西的，我吃就是我，不用怕，不用怕，就是巩固他们这份信德。当我们在信仰的路程的时候，我们要不断的我们的信德越来越坚强。在过程里面，我们看到的耶稣不会留下我们一个人在那里挣扎，他是陪着我们。但是当我们在辛苦的时候，在痛苦难受的时候，怨天尤人，我们忘记了他，但是他不会忘记我们。好像昔日中途的经验一样，还安慰，还等待，还用很多方法去使到他们明白，他们信。所以耶稣，你看看他门徒不是不信，但是有些说不出 的感觉。我们看到《欲望福音》的记载，又是
在海邊裏面，他們吃了早餐了，之後耶穌他們之中慾望中途說，他們之中知道是主，但是又不是一樣，又沒有人問他你是誰，因為他心中都知道是主，所以是信仰，是我們的信德要慢慢是堅強，有一段過程。所以耶穌是復活之後留低在世上陪著他們40天，即是一段很長的時間，這個都是一個對我們去默想很好的意義。耶穌40日復活了之後跟他們一起在哪裡，無所不在，都跟他們在一起，不過他們看不到，來不來顯現給他們，也堅固他們 的信德。所以我們不單止我們看到人事的主，而且要看到他們 的心，他們明白，他明白我們，他等待，他安慰，他堅強我們的信德。我們 在信仰的路程都是這樣，有時很熱心，有時有什麼中到我們的時候，我們很憤怒，我們很埋怨，我們甚至有時好像沒有信德的人。記住，不是我們不信，而是在情緒當中，我們是這樣說，我們真的說出不信相信的話一樣，但是問到底，我們不是不信，不過告訴你，我現在很生氣，我現在想吃你，我想殺你，你這樣對待我，是真實的，但是你不是不想是這樣。所以在這個時刻，你可能天主你在哪裡，你是公義的，你在哪裡，就是我們在情緒的說話當中，這些耶穌明復活的基督在我們身邊，他陪著我們。在這個時刻，你要很老實將我心中的東西面對他，跟他發脾氣也好，你是不是你是不是跟我一起这个我敢面对我的情绪，我的困难，我告诉他听，因为我信过了之后，我们又信仰又增长一点，我们深信在某一个情形之下，天主会打发的人，或者是某一个时刻我的祈祷，或者在啲人的遭遇里面，他又提醒我们，又坚强我们分到他们主的身边。所以主不单止用这个，而且在福音今天里面，天主耶稣亲自开启他们的命悟，明白圣经上所记载关于他受苦受难复活的事。我們有時看極都是這樣，但是當我們有一天即不同的看法，就是天主耶穌開啟我們，不是好像耶穌在阿瑪烏兩個門徒在路上講緊給他們聽，自聖經裡面講，這次不是，這次是開啟我們，對他們我們經歷了很多事一聲，是啦，這個不同的看法，就是聖神主耶穌派起的，聖神給我們另一個角度去看，我們明白了，而且用聖神 的力量，我們出去傳揚，出去講，證實主是耶穌死而復活，跟我們一起去看到真正的天主是怎樣的。所以在《中途大事錄》第一篇我們看到，他們雖然這樣，但是
聖神降臨之後，主耶穌開啟他們靈，給他們的力量，這個明白他們出去傳揚，一直到現在我們所承受的信仰就是他們中途傳下來的。所以我們懇求天主給我們在信仰的路上，懇求他無論任何喜樂悲哀什麼都好，我們不要失落對他堅信的心。但是在當時的時候，我們還是咬著牙間，那是